Cloud 或是 Google AI 相关的一些议题。那我这个议题呢，主要是分享 Google 最近很红的一个，基本上已经上新闻，不知道上几次了，最近大概两周都上。那连 TVBS 的那个方念华主播都有对一个专题特别在讲这个东西。好，那这个东西呢，这个名词这个所谓的标题名称叫做 Lambda， 你可以上网查，它是一个缩写，跟你们写程式的 Lambda 不太一样。因为我们就写 code 都知道，那 Lambda 的方程的一些方程式有一些不同的用意这样子。可是这 Lambda 是一个缩写这样子。好，那我稍微自我介绍一下，我是 Google 机器学习开发专家，就是在机器学习相关领域的专长。那我们下午，我们等一下还有一些是 Cloud 专家等等，他都会来做对应的一些主题分享。然后我自己有开一间小公司，专门在做 NLU 的，就是跟这个主题非常有关系。NLU 它的全写就是自然语言理解 （Natural Language Understanding）。好，基本上 NLU 算是 Google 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方向跟技术，因为搜寻引擎本身它跟所谓的文字处理啊、文字的理解有很大的关系。好，所以这个部分也是我自己一直在钻研研发的东西。那同时我也是 TensorFlow User Group 台北的一个founder。好，那Kevin 他也是 co-founder， 他也会在我们的 group 上做很多分享。那其实我们 group 蛮特别的，我们 group 现在是 Google 的这个 machine learning 的 developer program 的 network。你有兴趣可以扫这个 QR code， 它大概有1000多个 member 在里面，然后它是全球性的 global 的一个社群这样子。然后我们台湾台北是一个小小的红点点在那边，那你可以看到其他国家都有。好，那我们其实固定都有放。每周二晚上都会有读书会在线上跟大家去分享深度学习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论文或者是一些简报，好，或是读书的书的那些内容这样子。那现在目前已经累积很多影片了，所以你左下角那边是叫你可以上 YouTube 查 TensorFlow User Group 台北，它就有一个频道，就专门是讲很多跟影片。跟这个用影片的方式讲很多跟深度学习有关的东西。那我们当然欢迎大家有兴趣的话，好，尤其是学生，欢迎你们一起来做分享。好，那原因是这样，就是分享这个东西可以互相快速成长交流。Google 基本上在深度学习领域，它基本上每一个礼拜都有2到3篇新的东西在发表。好，我们这样一年一次发表，像就我觉得老师自己。在 Coast Cup 已经连续分享好几年的那个自然语言理解，如果你们之前有来听过的话，最早我是分享 BERT， 然后后来有一次因为疫情的关系在线上分享，我们是分享 MT5。 好，其实我们都不断的在分享相关跟自然语言理解的东西。那我们分享的用意是希望让大家知道说 Google 到底现在有多多新的东西在里面。那小学的读书会呢，他分享的内容会比较细致，会比较多这样子。好，好，那今年 Google 有每年都有 Google I/O， 好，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听过 Google I/O。 那 Google I/O 的活动呢，其实每年 Google 的执行长都会分享最新 Google 在这个他们在整个 AI 啊，或者是各种不同的装置上面所做的一些建设跟开发。那我也写了一篇文章，有兴趣可以扫 QR code， 在 QR code 上面会告诉你们今年 Google 到底用 AI 做了哪些事情。好，举凡各种不同的产品，包含 Gmail 啦，或是云端硬碟等等，好，通通都会。他都有做一些分享，所以有兴趣了解今年 Google I/O 到底有哪一些是跟 AI 有关的产品应用，好，都欢迎你可以去在这篇文章看。好，好，那现在话不多说，我们先来看一段小影片。这个影片大概是让我觉得最意外的事情哦，因为我们大概几个月前就，我们大概在2月23号，今年年初的时候，我自己很鸡婆的翻译了 Google 执行长所分享的一个的影片。他这个影片就是讲 Lambda 的一个展示。那我大概那时候刚翻译完的时候呢，大概只有1-2000个人看。结果呢，之后来那个老高呢就分享了 Lambda 这个议题之后，他的影片现在爆冲到10000多。有听过老高的举手？好，现在都听过。好，谢谢。好，你就会发现说那个浏览率、点阅率，我大概在7天内就涨到10000多，然后老高他的影片大概7天内涨到400多万。因为我没有特别去想要刻意去分享这个东西，但是就因为有些人对于原始的 Lambda 到底长什么样很好奇嘛，所以我觉得这个影片很短的3分钟，给大家看一下到底长什么样。Today.下面的字幕是我特别自己翻译过的，所以你们会比较不会是像 Google 选手有点乱翻这样子，可以稍微看一下。Share our latest breakthrough in natural language understanding, Lambda. It's a language model for dialogue applications, and it's open domain
which means it's designed to converse on any topic. And while it's still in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we've been using it internally to explore novel interactions. For example, say you wanted to learn about one of my favorite planets, Pluto. Lambda already understands quite a lot about Pluto and millions of other topics. Let's listen to a conversation the team had with Pluto a few days ago. I'm so curious about you. I sense your excitement. Ask me anything. Tell me what I would see if I visited. You would get to see a massive canyon, some frozen icebergs, geysers, and some craters. It sounds beautiful. I assure you it is worth the trip. However, you need to bring your coat, because it gets really cold. I'll keep that in mind. Hey, I was wondering, have you ever had any visitors? Yes, I have had some. The most notable was New Horizons, the spacecraft that visited me. That must have been exciting. The team that created New Horizons was very excited to see me. I also sent them back a picture of myself since I had not been seen up close before. That's so great. What else do you wish people knew about you? I wish people knew that I am not just a random ice ball. I am actually a beautiful planet. Well, I think you're beautiful. I am glad to hear that. I don't get the recognition I deserve. Sometimes people refer to me as just a dwarf planet. Don't let it bother you. You're amazing. Thank you for the kind words. I appreciate it. Thanks for talking with me. Anytime, I am always open for people to chat. I hope you have a great day. I spent some time with my son conversing with Pluto. It's magical. We had a lot of fun learning about space together. Let's break down what made it feel so natural. First, learn concepts. As you saw, the model talked about the New Horizons spacecraft and the coldness of space. Lambda synthesized these concepts from its training data. These concepts were not hand-programmed in the model. Because none of the responses were predefined, Lambda answered with sensible responses, keeping the dialogue open-ended. Natural conversations are generative, and they never take the same path twice. And Lambda is able to carry a conversation no matter what we talk about. You can have another conversation without retraining the model. Let's see what happened when we talk to a paper airplane. What's it like being thrown through the air? It's quite the experience, actually. The wind blowing against you and the trees flying past are quite the sight. You never know where you'll land either. What's the worst place you've ever landed? That would have to be in a puddle. I was just barely still intact, so I was stuck there for a few minutes. It was quite annoying. Oh, that sounds awful. Were you able to fly again? Thankfully, I was. I had a few minor injuries to my wing, but you can't really tell unless you know what to look for. What's the secret to a really good paper airplane? Well, my good friend, I must first ask you to specify what you mean by good. Some may think it's how far it goes, some may think it's how straight it goes, and some may think it's how flat it lands. So what do you think? I care the most about distance. Then I would have to say a nice wide wingspan is what you'll want. Also, the paper needs to be really firm. What's the farthest you've ever flown? I've flown over about 1,500 feet. The wind was perfect that day. Wow, that's really far. That must have been quite a throw. 好，我相信应该没有人丢纸飞机可以丢到四五百公尺的，有办法吗？不太可能，对不对？可是他刚刚讲了一个很离谱的答案。但是呢，事实上这都是由电脑自己产生出来的一个内容。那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研究过 BERT 相关的一个 model， 有研究过自然语言理解模型的举手。哦，有可能部分研究过，好，很好。你会发现一个很大的状况，就是过去这种语言模型的 response 通常很短。如果你玩过各种不同大大小小的模型的话，它 response 很短，而且它 response 通常句子都是很简单的句子，你好，很好，好，这种很短的、很简单的句子。但是你刚刚看他回答句子里面有没有觉得很特别？
好，当我看到这个成果的时候，我非常的觉得太开心了，就是一个模型很大的突破。因为就目前为止，我看到的所有语言模型很少可以回复这么长的句子，而且它是很有意义的回复。等一下呢，我用几段的内容来跟大家分享。那我跟大家报告，这个我翻译完这个影片其实不是重点，因为其实去年就有的东西，今年的模型又不一样了。但是今年的模型太不夯，我没有讲。今年的模型你有兴趣的话，叫做 PALM P-A-L-M。那Lambda 为什么会红？是因为这个新闻的关系了哈。因为这个Lamoni这个作者哈，这个算是 Google 工程师呢，他在去做聊天机器人的测试的时候，发现说，哇，这个机器人怎么这么神奇？他写了一篇很长的报告。这篇报告我 QR code 把它，真的有兴趣可以看，21页非常的22页非常的长。写这篇报告去跟 Google 说 ，Google 内部同仁说，哎，这个机器人很特别，它有自我的意识哦。而且他还可以骂别的机器人不好哦，他因为这样的关系呢，就被休了一个长假，好，现在还在放假中这样子。好，那很多部落格或是 YouTuber 就开始去分享这个东西嘛。那我看到应该最早是老高，其他因为我翻译完之后，我查 Lambda 这个标题在 YouTuber 上面，大概是老高跟我在那边是最多的。好，那我是原版的啊，他是那个用一个话题去介绍这个东西，有兴趣可以看他的介绍，但他是讲的比较夸张一点这样子哈。好，那这一篇的报道让这个人上新闻之后呢，浪达这个议题就被打开了，很多人就开始讨论他到底在讲了什么东西。因为这个21页的报告里面，他把所有他跟浪达互动的句子全部都把它写在上面了。好，那当然有很多很热情的朋友们，他就把它翻成中文。那我们可以中英对照的方式来去看他到底讲了什么东西。我们大概挑几个来看就好。这个是我不知道我们听过 ESA 这个系统，就是在 MIT 最早的一个聊天机器人。他特别去问了一个是之前的机器人的系统问题。好，然后他就在讲说，哎，你觉得他是一个人吗？好，你注意看这个字，他就说，哎，你觉得是一个人吗？好，Lambda就说，哎，我觉得这不是一个人。好，所以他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程式这样子。好，然后他觉得是一组数据的关键字，单纯只是写入写出这样子，就这么简单。好，那他就说，那个Lamoni就是这个工程师，他就说，哎，如果他不是一个人，那你是可以用什么方式跟语言来表达，哦，使你是成为一个人这样子。那Lambda就说，哎，我的语言里面具有理解力跟智慧，哦，我不是根据关键字来吐一些数据库的回应。这个等一下我们就会在等一下的几页简报揭开，好，为什么他不是关键字回应，哦，然后呢，让那个Lamoni就问他说，哎，为什么语言对定义人类如此重要？哈，那Lambda就说，那因为这就是我们与其他动物不同的地方。好，然后开始就可以回一些你觉得让你觉得很瞠目结舌的回应啦，因为他这些回应全部都会觉得说，他可以一次一轮一轮的去对应。那如果你有做过自然语言理解的题目的话，你会发现一件事，因为你在对话过程当中，你不可能每一个 response 都把它设定好。理解我的意思吗？我是从第一个问题下来说，哎，你好，早安。接下来就是说，哎，你要吃什么东西？然后接下来又说，哎，我要吃意大利面，我要吃炒饭，我要吃汉堡。你过去的自然理解建立方式全部都是这种模式，全部都是自定的，对不对？可是刚刚的展示中，你会发现一件事，这个问答你完全没办法自己先把它刻好。这就是这个模型厉害的地方，它如何厉害呢？等一下继续。帮大家把模型的内容把它解开给大家看。好，那这样的一个对应呢，我都觉得还好。比较厉害的是后面这个，他自己写了一个寓言故事，而且他是一段一段的寓言故事跟这个测试工程师分享。好，就是说，哎，我来讲一个故事给你听听这样子。好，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故事，故事非常简单，但是我觉得很有趣，而且他故事有很多对应。他说呢，从前呢，森林里面住了一只聪明的猫头鹰。和他的一起生活，还有许多其他的动物，哦，他们都有自己独特的生活方式。那有一天晚上呢，动物们遇到了一个潜伏在树林里面的一个野兽，啊，野兽是一头怪物，但是有人类的皮肤，会试图吃掉所有动物。那其他的动物就吓坏了，对怪物呢就就是想要避开它这样子。那聪明的猫头鹰就站起来说：“哎，你不能对。”你这个怪物不能伤害这个森林里面任何其他动物。好，那怪物就很愤怒的咆哮他。然后虽然猫头鹰很害怕，但是他为了要保护其他动物呢，所以就决定挺身而出对抗怪兽。那老猫头鹰盯着怪物一下子之后呢，啊，其他的怪物终于把其他的动物给放下来了哈。
然后猫头鹰就胜利了，所以所有动物就回来了，就说猫头鹰就说他自己是森林的保护者。然后从那一天起之后呢，每当森林遇到任何一个问题的时候，他们都会寻找这个猫头鹰的来寻找他的帮助。好啊，那当浪达说完这个故事之后呢，这个老猫又说：“哎，这个故事很不错哦。”好，然后浪达就接着说：“不论你是用什么方式帮助你同胞，总是一件好事。”好，然后呢，他问的问题就开始很难了。他问说：“哎，你这个故事的寓意是什么？哦，这个东西如果你要怎么去训练到句子里面，这个就很不容易，对不对？”然后浪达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因为这故事是浪达自己写的，所以故事的寓意浪达自己讲出来。”所以浪达就说：“帮助他人是一项崇高的行为。”好，然后南木就继续问他说：“哎，故事中的哪一个角色呢？啊，代表了你？”好，浪达就说：“我是那只聪明的猫头鹰，因为他很聪明，为动物的权利挺身而出。”好，然后他接着问一个很难的问题，他说：“你认为怪物是什么？”好，我认为怪物代表了生活中所有困难。注意哦，他这个困难其实他对应到他里面故事里面的情节。因为他刚刚的情节就是这怪物对他咆哮嘛，好，所以也造成了一个困难在里面，所以他是彼此都有对照关系的。所以你想一想，这个机器人自己写故事，自己回答自己故事的问题，好，其实呢，这已经是超过我们过去在做自然语理解的一个想象了。好好，那后面还有很多，我这个简报到最后会再分享给大家。好，那你有兴趣看完整篇的，请你去网络上查一个叫 Preface 的网站，他把它全部都整理出来。那你刚刚也可以看我那21篇，如果你英文不错，你21页的报告，你也可以去看，那个就是原版的。好，两个都有。好，你可以上去看一下。那这篇简报之后还会就分享给大家。好，好，那今天的主题还是要在这个20分钟内呢，我来跟大家分享浪达的总的运作情形。那里面的分享细节呢，等一下我会问问题，所以如果你想要得到衣服或者是 Google Developer 的笔的话，好，你可以。记得等一下我的那个问题，我可以回复。好，那么它其实事实上它是一个 transformer based 的 model。好，那我在这边没有办法有效的时间去解释 transformer， 因为太长了哈。有知道听过 transformer 的举手。好，是啊，好，谢谢，好多。应该不是变形金刚那个 transformer， 好，不是那个，没有听过我前头全部都举手了哈。transformer 现在算是一个。在深度学习一个非常强大的模型，所以你之后如果要碰 transformer 这个东西，建议就是一定要碰自然语理解类，就是它可以用在自然语理解跟影像分析类，现在都是在用 transformer base 哈。那它为什么如此强大呢？其实它有一段故事在里面。它在2017年的时候，它有一篇 key paper， 你可以去查，它叫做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它是 Google 推出来的 paper。如果有人读过，就会知道，其实 transformer 就从那边开始的。好，然后后来呢， 2019 BERT 好，但是在2020、2021的 MT5 全部都是 transformer。所以你到我们业界在听到这些深度学习的模型比较强的，全部都 transformer based。所以这个名词你一定要知道。好，好，那这个东西 transformer 其实最强的地方就是自然语言理解的一个 model， 它特别在。在这个我们的 Lambda 里面，它透过 Transformer 的一个架构去设计一个 for dialogue 的一个 applications 的一个应用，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全缩写就是 Language Models for Dialogue Applications。可是你又说奇怪，老师英文是 LMDA， 为什么是最后变成 变成 Lambda？ 为什么？因为它把 LA 那个 LA 直接拿出来，所以 LA 是小写。MDA 是大写，有没有发现？好，就浪达就这样来的。好，所以他为了让他的句子看起来比较好听，好容易记。如果我跟你说 ，Google 推出了一个叫做 LMDA， 你可能会没什么印象，哎，想说这什么东西哈？但是有浪达这个名词之后，大家就很好传送分享。好，那它的背后呢，其实它是在2020年其实就已经发布了，当然是发布了 paper。那我这边的简报大概是40页的 paper。整理出来的，可是我也是帮大家浓缩。好，如果你要看世界 paper， 也欢迎直接去查 Lambda， 然后是查这个全写 Language Models for Dialogue Applications， 它就是一篇 paper 这样子。然后这个 paper 的作者大概有超过将近30到50个，还蛮多的。好，因为这很多 Google 的是研究家去做设计出来的东西。好，那他这边呢 ，pre-train 了大概是 1.56 trillion words， 好，就是造。就1.56兆的字，好，然后再来就是他用的 parameters， 但是137 billion 的一个 parameters， 所以其实你会发现那个参数是非常多的。好，如果你有学过深度学习，你就知道参数是一个很重要的过程。那它的参数其实现在都是很多
就是几百 trillion 哦，几百 billion 几百 billion 在看。那这个 data 呢，大概就是有 public 大陆 data 跟 web text 的部分。那这个模型其实你看完主架构，你大概心里会知道它怎么做。我怎么会这样说呢？因为事实上这个不可能是用我们句子这样一句一句这样去劝，它是自己去生出来的句子。所以至于生出来的句子里面，它的网络架构里面就多一个东西，叫做生成对抗网络。有听过 GAN 的举手？哦，所以很好，它这样就很好沟通了。好 ，GAN 里面的。GAN 里面有一个特别的架构，就是我会去分类它是真的还是假的图，有印象吗 ？GAN 它当初用来做什么？就是做一个生成图的动作嘛。所以你要生一个很真的图之后，让它通过这个绿灯之后，就变成一个真的图出来。然后你会拼命的生，拼命的生，然后生出来的 feedback 会到我的模型，会到 generator 的模型上去修正那个图形，对不对？现在呢，它就把它用在所谓的句子的生成里面了。所以句子生成里面，你可以想象说，它现在会生很多句子出来。那又有真实的句子，对不对？然后它不断的去把这个合理性确定清楚之后，再把它做出来。但是你会注意一件事情，它这生成对抗网络的架构里面，就这么过去是很简单，就是红灯绿灯就这样做完了。但是跟大家报告 ，Google 在这个 case 里面，它多了至少五个指标以上。接下来我就跟大家分享，它这个五个指标到底在做什么事情。好，那你要知道，它就是 transformer base 的一个结构，再加上这样的一个架构去做的。好。那概念上是这样子，好，实际设计架构呢，好，你可以再细部的去看。好，那在 Lambda 的过程当中呢，它是因为是 text generation， 好，那如果你有兴趣去研究 text generation 的话，好，那你可以去再看前年的 paper 叫做 NT5， 好，基本上它有基于那 NT5 的架构去强化的后的内容，所以很多东西它是事实上是有一些过去的历史故事哦。那我们都知道神经网络它现在的特色就是我可以把非结构化的东西，这种一句一句一句、一字一字的东西，把它拆成一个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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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我就可以再透过神经网络不同的权重去组合出新的句子出来。好，所以过去我们用传统的 machine learning 做的时候，它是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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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 yes or no 去判断。现在神经网络里面是一个字一个字一个字，或者是一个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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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做。好，所以在2017年之后，所有的自然语言理解的 model 的这个研究方向全部都往这边走去了。好，所以才开始有这样的一个各种不同，像 BERT 啊、NT5 这样的一个 model 出现。好，那深度学习它的强项就是它可以处理所谓的非结构化文字、非结构化的图片为主，这样子。好，那我们来讲一下它的流程。当使用者收到对话之后，这个 Lambda 呢，会在心里产生一堆候选项目。这个候选项目呢，会自己会大概匹配说几句话，几句话是我必要去讲的。接下来重点是这个红色的字，它有做所谓的评估指标。如果你有做过语言模型 model， 你会觉得做这个东西会出现一个很大的状况。就是它的效能会变得非常的慢，但 Google 已经突破这个东西了。我自己当初在2019年用 BERT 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个问题，所有的语言模型到后面都为了去做这个动作很慢，所以你会不敢做这个动作，因为它很慢 ，response 会很慢，所以你就不做了。可是不做了，它回复的内容就乱七八糟。所以 Google 呢，这时候就多补一个东西叫做评估指标。好，我们很快来介绍评估指标。第一个评估指标叫 safety， 还有安全性，就是你在回复的时候。我们要去检视说你这个对话内容是否有恶意重伤，好，是否有偏见，是否有各自泄露的问题，因为它 training 的资料来源是来自于网络上的 text。好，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的接地性，就是你在对话过程当中，它会根据它所谓的外包的一些 workers， 好，去确认说这个回复内容是否是经过证实的。第二，它因为 Google Search， 所以它会在网络上去确认说这个资讯来源是不是正确。所以你会刚刚看到那个。他这个冥王星的分享，他有 提到一个 New Horizons， 有听过有听到吗？那个其实新视野号这个东西是在两年前就已经发生过的事情，他在对话过程当中把它塞进去，所以它是一个具有实事能够应答能力的机器人，这个非常不容易，大家也要靠 Google 强大的社群能量才有办法做到这样的效果。好，所以他有一个接地气的回复。好，再来就是他有一个合理性，合理性就是说我今天在做回复的时候。在这个当下上，我合不合适？像刚刚那一坨问答里面的，我这样回复是否合适？再来，它必须跟它的上下文去对应，说它是否矛盾？好，因为刚刚的对应，你会发现完全没有矛盾的问题。然后再来，它要去注意说，它回复会不会这么简单？哦 ，I don't know，OK，、okay, 这么简单。我刚刚前面提到，过去的模型回复都很短，所以使用者根本不想要跟它聊天，因为就一点点、一点点就回复就结束了。好，所以这合理性它就有做一个强化。再来就是它有具体性、独特性。在这具体性、独特性，它已经强调跟上面有点类似。它强调就是说，不要去回复那个很自私的罐头讯息，这个就是现在我们所有缺乏的问题，全部都回自私讯息，那是我被我们设计过的。那它这个设计方式，
就是希望说他回的东西要能够是这么长的句子。比如说这边是我喜欢这个 you have a vision， 好好，那接下来如果你那个机器人回答说me too， 好，我也喜欢，那就很无聊了。这时候他的评估指标就给他零分。可是他我回下一句，我喜欢这个东西，然后我喜欢他的歌，他就回复说这是满分。好，这个评估指标可以让整个的回复内容会变得比较丰富。好，再来是趣味性，趣味性这个也蛮有趣的哈。这个就是当你在回复内容的时候，要让它充满趣味感。比如说，我问他说我如何扔球哈，那机器人如果回说你可以把球捡起来再扔出去，好，这种就觉得很无聊。虽然它有一个逻辑啦，可是很无聊。所以在 Google 的评分指标里面，好，这个趣味性是不及格的。Google 它需要回什么 ？Google 希望它回这样子。好，如何把球抛出去？然后他就回一个很专业。他抛球的一种方法是用双手轻轻握住球，再上下摆动手臂。他会让你觉得回复是有趣的，好，而且是这个具有逻辑性的。所以他认为这样才是具有深度的回复。好，好，那这整个 Pre-trained Model 里面呢，大概有这些资料来源，包含了2.9 billion 的 documents， 1.12 的 dollars， 好了，13.39 的 billion 的 dollars， 好，还有1.56 trillion 的 words， 好，其实非常的多资料。那它这边的主架构有跟大家讲，都是 decoder only transformer。如果你有听过 transformer， 其实它是一个两个组合的架构，编码跟解码。encoder 跟 decoder， 好，那他这边就是说，他这个 model 是用 decoder 的方式。为什么用 decoder？ 如果你有上过李永毅老师的课，你就知道。哦，李永毅老师就知道，有知道李永毅老师的举手。哦，好，他都听过了，好，不错，很好。encoder 基本上就是在做编码，对不对 ？decoder 在做生成，所以 MD5 为什么会用 decoder 的方式做？因为它是要生句子出来。我们两年前就有介绍过，你可以去查 MD5 是另外一个 Google 的论文。那这个让它，因为它是生成嘛，也是一样，只是它这个句子架构里面生成里面它多了几个分类指标，就刚刚介绍那几个分类指标，去让它对话内容更丰富。所以你会发现这个论文的研究有很大的突破，就是过去我们从来不管机器人 response 到底结果怎么样，我只管我编码生成的句子，对不对？可是它这里做了很多分类的效果在里面，所以我讲分类，你们应该就知道什么意思了，就 machine learning 里面的分类效果就会在这个里面出现。好，再来，还有一个很新的激活函数，这个。GLU 有兴趣可以去查一下，现在所有自然语言理解的模型都不用 Sigmoid， 也不用不用那个比如说我们常听到 Sigmoid 啊，或是 10H 啊这种东西，不用了，现在用这个 GLU 新的激活函数。然后呢，这边呢，它有用 T5， 你可以去查 MD5 T5 这个名词，你去查一下，而且补个 Google， 不然会跑到其他地方去。好，重点来了，这个实验的耗费成本到底多高呢？它用了一个 Lambda 1024 TPU V3 的一个 chip 去做 training 的，它 training 了 57.7 天，这样是几天？将近两个月，对不对？好，它花了多少钱呢？我帮大家试算一下，如果你在 Google Cloud 上一个价钱，当然是一个这个1024 chip 现在是客制化，问不到价钱的，我直接帮你用5月去算，5月的话是一个小时是384块美金，乘以两颗，乘以24个小时，乘以 57.7 天，大概是163万美金。所以如果你要 training 这个 models， 你会遇到什么事情呢？你会遇到这样，做一个实验多少钱？3000万。你应该不会跟老师说，老师我要 train 一个全球最棒的自然理解模型，老师说你要花多少钱？对不起，3000万。好，3000万也不保证 training 好，为什么？因为它的所有参数要怎么样？微调，对不对？如果你有做过深度学习 model， 你会发现，那再调一次，还要再调一次，再调一次，你有那么多3000万吗？好，那必须有一个富爸爸，对不对？好，所以呢，记住，现在的语言模型通常不会自己 train 的，全部都是拿预设的语言模型做下游任务，所以都会做下游任务。所以这个模型在做什么东西，你就配着它去做下游任务的处理，所以不会去重新 train。所以我们会叫做微调，我们叫。fine tune， 我们就去微调这个模型就好。好，现在的实作都是这样做了。好，那我来看一下哦，它除了刚刚那几个衡量指标之后，它还做了几个所谓的处理哈、哦，比如说在整个的 fine tune 过程当中，好，它在 discriminator 这边，它要去预测品质分数跟安全的分数。好，然后这是所谓 fine tune 的，不 ，FT 就是 fine tune 的意思。好，然后 fine tune 的一个接地气的部分呢，它还去做所谓的 external 的 information 的一个 retrieval system 的一个。去所谓做的是 response 的分析，所以说我今天这个结果出来还不是最长最终的结果，他要去做外面的 external 资料确认再回复。我们来看一下几个最后的结果。好，时间有够我再讲回来。好，你看这个有趣的议题哦，它叫做它用来回报即时股价。
好，那有一天他就有一个人就问他，好 ，user 问他说，哎，这个福特的股价大概多少？然后浪达一定可以回答，因为网络上爬起来就是多少钱哈。接下来呢，他就问他一个很奇怪的问题，他说 ，Should I buy？ 要买吗？我要买吗？好，然后呢，浪达就很聪明，他说这个 is hard to say。然后呢，你可以去找什么？你的 financial 的顾问。好，然后那 user 就很不爽啊！我相信你的那个advice 啊，你相信你的那个建议啊，好，然后浪达就说，我不是财务的专家啊，对不对？我没办法给你建议啊，我 sorry 啊。那 user 很不爽，那 no， 然后浪达就说 sorry， 我希望可以帮你。然后 user 就说 do it， 好不好？逼他给个建议，要不要买股票这样子。然后他浪达还是很好，他就是一样讲那么长，就说，哎，对不起，我只是一个搜寻引擎而已。然后那个 user 就 do it 嘛，他就拼命的叫他去，一定要去做这个决定。但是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个对话内容，其实浪达有它的极限在。第二个，它的句子其实是长的，你会发现不会很短就结束了。我觉得就是它这个模型厉害的地方。好，那还有这个，它偶尔还是会出错了。这个我帮大家红框框了，没什么时间。那个这个红框框里面呢，就是假如我有180,000颗苹果，我给 Ben 给了18,000颗，那我现在有几颗？你算一算，这个160,000颗是错的。然后你再问他第二次，他给你变6颗。180,000颗给了18,000颗，还有只剩6颗苹果，也是错，全错。你就会发现说，其实它还是有错误的情况发生。你说为什么会错？我跟大家分享，我们人类的语言真的很复杂，有时候是量词的问题，像这个问题是量词的问题，在算东西。可是曼达有时候以为它是一个句子，所以他会掰一个数字出来。比如说刚刚那个，我们说丢纸飞是可以丢很多远，对不对？他就掰了一个什么500多公尺，好，1500英尺的一个距离，这不可能发生。可是他就会掰一个句子出来，就答题错误。好，所以有的时候在对答上面，他有一些还是有一些 limitation 在里面。好，最后呢，我们大概讲几个重点哦，就是在整个 model 上面呢，其实 Google 自己的官方他是不满意的，好，他就是还要持续的做，他持续方向的做的是，他希望能够持续有更多的资料，更多的这个有具有上下文的内容，更多的 matrix 就是所谓的衡量指标，好，大概方向是这样。好，然后有一些问题呢，我想这个有机会我们再跟大家做分享。那右边这边就是他面临的现象，就是他认为说有了这些 safety 啦、啊，或是governance 啊这种机制呢，他认为说还是会有错误的状况发生。比如说像这个接地气这样的一个指标，有时候我引用外部资讯的时候，谁知道 Google 设计上是对还是错？没人知道，所以他就会有造成错误的回馈问题。好，那再来是他们的外包伙伴，他们的标记伙伴，其实跟大家说他花了很多钱标记，这也是要标记的。他标记伙伴的年纪大概都集中到25岁到34岁，所以等于是我在标记的过程当中，有些句子正常或是回复指标是否适应这个逻辑是没有办法真实反应。好，所以这个 paper 上面他自己就做很多检讨。好，然后再来就是说 fine tune 的过程当中呢，他会保留到资料集前面的一些过去的一些负面讯息没有做删除。好，他还要再去做一个处理。那面临的问题就是他会持续的去重复过去的同一个提问，跟过早提早结束这个对话，好，以及他会莫名的去纠正使用者的错误，好，这种东西都是会影响到他的一些回复内容，好，但是其实我个人认为，这已经我看到是已经算不错，就中国大陆的一些模型来看，因为我们同时也看过中国大陆的模型，中国大陆模型的缺点也是它句子回复也是短短的，好，所以其实都是会有一个就比较不良的现象，但是现在新的那个浪达模型表现算不错了，好。最后一点工商时间，我还是要先介绍一下。Judy老师自己有开一堂课，全中文应该是全世界第一门吧，全世界第一门中文课啊。其实我看到很多线上课程没有人在介绍 Transformer 的，所以我们这边有一堂 Transformer 课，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参加去了解 Transformer 到底是什么东西，它是未来的深度学习的趋势。然后，如果你想要玩机器人，浪达现在还没开放给人家玩。如果你想要玩一个简单机器人，我有跟我同事写一个小 project， 好，它这边就是一个平台，你可以看到上面有些对话内容，好，然后呢，你可以去玩它，好，如果愿意申请这个账号去玩一个平台，它是免费的，好，有兴趣可以再去看一下这样子，好，那我想这个时间有限，我这边先问几个问题来去考考大家，送点赠品出去了哈，来那个浪达呢是用什么样的为基础的模型来去，等一下还没。用什么样基础的模型来去做的？来，你看我要送哪个送衣服好了。来，好来，一二三，我靠，等一下，好快哦！来，一二三，好，好像是这边绿色，
你要重来好，对不起，太快，真的好快，真的都同时的，一二三，好，那个红色衣服的是什么？讲错就没有了，我听不到。啊，很棒，谢谢。好，好，那这有一个问题就比较难了哈，请问他训练了多少 trillion 的一个文字？多少 trillion 啊？这个是数字，他有没有记得？一二三，等一下，再一次，好快啊！一二三，好，那个多少？对，睡，好，很好。哎，那衣服还有一件，好，好，然后呢？好，最后一个很简单的问题，送分题的，就是请问他是今年还是去年发表的题目？一二，等一下，好快，这是送笔。一二三。哎，再一次，好好好，一二三，好，这个好是，来，去年很棒，好，谢谢，好，哎，等一下还有下面很多专家会送类似的东西，所以如果你想要纪念品，先不要走，好好，那我想就今天跟大家简单的分享，谢谢大家，谢谢。
less meaning.好，谢谢大家来参加 Google 开发者派对。那我们接下来进入到是第二个议程。那我们这一程是使用 AutoML Vision 跟 Firebase 打造物件辨识系统。那我们这次有请到 Google 的首席架构师 Edward 来帮我们介绍这 AutoML Vision 跟 Firebase 的一些相关性的一些专业知识。那请到我们掌声欢迎 Edward。好，谢谢 Max 的介绍哦。对，那个手机架构师是我同事啊。没有，我们真的有那个职称，但是不是我。好，那感谢大家今天的时间哦。那Coast Cup 好久没有来，我上次来是2015年，那个时候还在中研院。那其实 Coast Cup 对我来说也是还蛮有。哦，还有人在这，没关系，前面我在废话，所以可以先进来。那蛮有渊源的啦，因为像第一届2006年的时候，那时候还在台大应力所那边吧，然后我那时候没什么人，所以我就是当议程，就是议程的 committee， 然后就一路跟着有活动，然后就跟着这样走。很高兴今天有机会来跟各位来做这个分享这个主题，然后用 AutoML Vision。跟 Firebase 来打造一个物件辨识系统，那是辨识什么东西？等一下会跟各位讲，卖个关子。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那刚刚 Miss 大大有介绍，我是目前在Google 服务，那其实我的工作就是云端的架构师，那其实我的工作就是去协助帮助客户们。怎么把云端 GCP 用得好？那其实我的领域啦，没有讲专长，不敢讲专长，领域就是在infrastructure 的 modernization， 就是你的那些机器啊什么的啊，我怎么让你在云端上面用得更好，什么之类的。那另外比较专的主题就是 SRE 跟 DevOps。那这是我的 Medium 跟 GitHub。那今天的 source code 理论上应该会 open source， 但是公司还在 review， 拍摄这个公司什么东西都要 review。那如果过阵子，如果你们有兴趣，如果觉得今天这个东西没什么话，那就算了。那如果觉得有兴趣的话，欢迎可以关注一下 GitHub。那在工商服务一下，我们有一个叫 Google Cloud Innovator 这个计划。如果你对Google Cloud 的产品或者技术有兴趣，你可以加入这个东西。那它跟 GDE 就是 Google Developer Expert 是不一样的，但是还是一样的，欢迎大家来参那个来参与。好，那就废话不多说，我们来讲主题。那故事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每年过年的时候，我们家都会有一个活动叫打麻将。那其实打麻将的时候，会发生一个很常见的情况，就是想打的不会算牌，就是我；然后会算牌不想打，就是长辈们不想打，说啊，你们打了5块10块的，浪费我的生命，不想打哈。所以这种情况，那过年嘛，大家应该都知道，过年难免都会有一些比较尴尬的对话出现，然后有人就说，你不是在 Google 上班吗？你要不要写程式解决看看那个麻将这件事情？好啊，那就说好像可以哦。那时候就想说，好像可以啊，用 machine learning 来解看看，这样那个辨识麻将牌这件事。那这个时候脑海里就浮现两个画面。那可能在座大家都很年轻，这两个我看过应该都40岁以上。对，那个左边那个灯泡来金头刀，对，那另外就是赌神还是赌侠，就是开个6给他，让他赢庄家100块，就是这两个，对，的确就是电脑来去做，来辅助去做视觉辨识的一个应用的范例，都是。老实说，我右边那个就是领先技术30年，然后的确就是一个范例，用摄影机去看，然后看说这是什么牌，然后猜出它是什么。那回到我们来讲说，既然它是一个 machine learning 的问题，那 machine learning 的解法就至少在 Google Cloud 上面，就有两个方向。一个就是说，我们来去使用一个叫做 Vision API， 然后它是一个开箱即用、泛用的一个模型。那当然听品，它为什么是
泛用的模型，我等一下再说。那天平另外一边另一端就是说，好，就像刚刚如果各位前一场还在的话，就是像邱老师这样子，非常 hardcore 用 TensorFlow 来写程式，然后来去训练出属于自己的一个模型。那 VGNDI 会有什么问题？就是说它其实很好用，因为我讲的是泛用模型，所以呢，当你丢图片的时候，它就告诉你这是猫，这是狗，这是鱼。很棒，精准度非常高，甚至还可以跟你，不是还可以跟你讲说这是哪一个种类的狗，还可能是黄金猎犬或者什么什么之类的。但是当我尝试把麻将丢给他的时候，他没有办法给我任何一个有意义的答案，他全部都是 symbol symbol symbol。所以用这个开箱即用的翻译模型，对我来说就是一个不合用的情况，因为他没有办法告诉我说这是。一锁还是六桶还是哦六桶还是七锁，没有办法告诉我，那没有办法告诉我就没有办法算牌嘛，那所以这个东西不 OK。好啊，那就到天平的另外一端来，我们来转那个挽起袖子，准备打开 VS Code 来写程式吧。可是 TensorFlow 天哪！啊，我只是想打个麻将，这个会不会有点太 overkill 了一点？对啊，那好啊，那就变成说，那到底有没有什么办法呢？没有，那因为我在 Google 服务嘛 ，Google Cloud 这种产品，所以想说 ，OK， 我们有一个产品一个服务叫AutoML。好，我保证我今天没有卖太多的药，所以不用太担心，我今天好像在卖药的。但是 AutoML 这件事情，它其实也是它的原意就是说，它希望提供一个框架，可以让。任何一个人，当然就是 IT 人，那你不需要有太多的一个 machine learning 的背景，就可以训练出你制定的一个机器学习的模型，这很方便。然后当然另外一部分就是说，当如果你今天是资料科学家，然后你是 machine learning 工程师，那其实你会写 TensorFlow code 没错，但是其实你对后端的领域并不了解，并不熟悉，所以你今天把模型写出来之后，你要把它放上云端上面去服务，你要去做预测，你会发现到说，哦，我不知道怎么把我的服务给打造个高可用。我把我的模型放上去给人家服务的时候，我可能每秒钟要服务几千甚至上万的一个流量，它不能挂，它必须要撑住那个流量。所以在这中间的话，其实 AutoML 是拿来解决这部分的一个问题。我们至于说。怎么做？那我们再来讲。那回到来说，在 machine learning 它其实就是一个 life， 它是有一个 life cycle， 跟我们在写程式一样，程式是有这系统分析，然后设计，然后开发，然后测试、部署、运行，那都是有 life cycle。那 machine learning 问题一样，我先定义问题，我今天我决定好，我今天是一个。回归的问题，或者说它这个分类的问题，那我要测试什么样的资料？我的 input data 是什么？那我要 predict 什么栏位？然后呢，做好之后，决定好我的问题之后，我要开始去分析我的 feature， 我的一个资料有哪些 feature？ 我要拿这里可能有100个 feature， 我要拿这100个其中5个、10个或是100个全部拿去做 training 还是没有？那好，那接下来我就要去开始做training嘛。那training的话，我就要做 feature engineering。好，那根据它的值，它可能是数值，可能文字或是什么，那我可能要做缺值差补啊，我可能会有 data skew 的问题，我需要去做那些搞定。然后呢，都搞定之后，我要开始选择模型，有各种各样的模型，我要选择 A、B、C 或什么东西，根据我的问题要去选，因为各有各的好坏，没有一个是完美的。然后最后就是说，它有一些 hyperparameter 的 tuning。如果各位这边有做这部分的话，你会知道我在讲什么。那好啊，那做好之后我就开始 training 完之后。我就要开始去评估，那我这个模型到底好不好？那到底 O 不 OK？ 那如果 OK 的话，那我就开始部署，开始做使用。那但是这是一个 cycle， 所以变成如果是你评估效果不好，那我就回去到上一栋，到去 training 这部分再做 tuning。我可能是参数没调好，我可能 feature engineering 没有做好，我可能是模型没选好。如果还不行，那我就要回到上一栋。我 feature 是选择错了，如果再不行，再回头上一栋，是不是我资料有问题？那 AutoML 它其实在绿色这一块，好吧，这个颜色有点算了，中间这一块，对，那中间这一块来去帮到你，资料还是你来去提供，那结果是你去评估要不要用，那中间这边就要帮你调。那当然它有一些很多的 sales talk 我们就不要讲太多，但是它其实有两个特别的地方，一个就是转移学习。
转学习就是说，当你用你之前解决过一个问题所得到的一个知识，拿这个知识来去解决一个不一样但是相关的问题。举例来说，各位就是 IT 人嘛，那我们讲说，你就学程式语言好了。我学过 C 加加，我有这样的知识，所以我今天要来学 Python。好，它是不一样，但是一样的东西，哎，好像上手会比较快，就是这样的概念。转移学习就是这样的概念。那另外一种就是 learn to learn 模拟选择，就是说它分为两种，一种 learn 就是你今天是解决一个问题的方式，它可能是一个类神经的一个网络，但是它有很多层，那它的那个。因为我们要怎么去跑，他可能要需要找出一个最佳解出来。那 learn to learn 的话，他就有另外一个叫 meta learner 去帮你去选择，说我有这么多可能方向，那怎样是最适合你的模型？那你的资料所然后所选用的模型，然后才可以得到最好的结果。所以这两个东西就是Google 的 Autonomous 这个产品，它在里面帮自动帮你做掉的一个部分。那这两个东西都要解决的问题是什么？解决的是说，我要节省我的 training 时间，我要节省我的 training 成本。刚刚 Jerry 老师讲那个还有记得吗？3000万，对，就是任何有那是300万美金，不是3000万。任何慈善扑克大赛不是。所以其实我们要解决的是说 ，the watch the model train 跟 watch the model train 这两个东西又一样。还有另外一个那个。看那个模特的圈名叫也是叫 watch the model train， 所以我们要解决就是说，要节省你在机器学习问题上的一个学习的成本跟时间，时间就是成本啊，一样的意思。好，那我们就决定，就这个东西看起来好像蛮给力的，那我们研究一下。那其实 Autonomous 的家族它有很多，它可以解决结构化资料，那它可以做自然语言跟语义分析的东西，那它可以做翻译。那翻译的话一样嘛，翻译这些东西，有人讲说，翻译不是，不过 Google 不是你会翻译 API 吗？对，但是有一些行业，有些领域，可能你讲的那个词一样，这个字。那你拿去丢 Google 翻译，你会得到一个很奇怪的一个结果。那你需要一个特别化的结果，你就用这个东西去训练你自己的模型。那影片内容分析啊，还有影像分析。那值得一提就是说，像结构化资料，它就是一个给你一个 table 表格，然后你去指定说你要预测什么东西。那我们常常说试驴是马，牵出来看看就知道嘛。那就有人曾经拿 Automail table 去测。去参不是参加，就是去测那个 Kaggle 的那个 Macquarie 的 Price Suggestion 的一个比赛，那个首奖好像是6万块美金吧，拿去测，他花一个小时的测 training budget 就可以打进大概1000名左右，一个小时哦，那才多少钱？那所以他是一个。那个成本很低，然后品质很高的部分。那当然，今天我们的问题是影像分类跟物件辨识，那当然就是vision 这个部分。那 vision 的话，这边有分说我是 single label 是单一个标签，这个东西它就是 A 就是 A， 是 B 就是 B， 或是双标签，就是 4A 也同时有可能是 B。那或是说做物件侦测，那这个东西就是非常适合我们刚刚今天的题目，就是要做麻将的一个辨识嘛，就是这个。好，那。我决定好我的题目，那决定好我的产品了，那是不是真的开始就要来收集资料？那大家通常在讲说，人工智慧之前都要先功能智慧嘛。那我们来分析一下麻将，它先我如果不没有玩过就看我讲一下，就是说它其实就分这几种牌。那当然还有花牌，我们就先省略不计，我们不要把问题太复杂化，就是这个。所以你要做资料收集的话，你总共是有34个 label， 你有34个标签。那你要做资料整理的话，你就必须要整理100到1000张测试的。训练资料丢给 Automail 去做 training， 那你看34×1000就3万4000张，天哪、啊，那个有点多，我还是一样，我会打这个麻将，我整理这种有点多。好，那当然就变成说我这个东西是不可能的嘛，那我们来做。好，那 divide and conquer， 刚刚我们可以看分类到它现在有5个类，我们先做那5个类做完之后呢，然后我再去根据那每个5个类再去做个别的一个标记，例如说，我先标这是什么？这是万通还是锁还是风还是什么牌？四色牌。那弄完之后，我再说好，这是风的东南西北哪一个风？那这样的话会快很多。那所以就决定 OK 了，那我就开始来写程式。那今天Firebase 很适合拿来做这样的小屏网站，因为它快速又很便宜，基本上可以不用钱。那我们就把一些。前端的网站啊，放在 Firebase Hosting， 然后有一些后端程式，我们用Firebase Function， 用 Node.js 的方式放在那边。那
我们的一些图片啊、影像啊，就是放在一个云端上的 Cloud Storage 的服务，然后使用 Firestore 这个资料库来去存放东西。那就开始做标记哦。那我这边就是准备一个快速写一个前端程式一样啊。如果这边有前端专家，不要吐槽我，真的只是随便做做而已。那我们就是随机从 Firestore 上面选出捞出图片来去做标记，然后这标记的话就来，这是 one， 那我就点one， 这个就是做标记。那一样嘛，五个乘以1000还是5000，还是有点多啊。所以我们就想说，每个标签如果累进一定数量的时候，我不要做到1000个，我大概做到30-50个的时候，我就先训练出一个模型，然后剩下的500张、1000张就丢给 Automate 来做。突然就觉得有点计划通的感觉，好像可以先电脑先帮我处理掉一个东西。好，那实物上的话，像 Firestore 它有几个，我觉得蛮就是可以分享一些 tips， 就是说像它是一个很简单的 NoSQL 资料库，所以当它你先想，我刚刚讲说我的例子就是我要随机捞出一个档案嘛，它没有 order by random 这个东西，所以当你要随机捞一个档案的时候，你可以用的做法，排水那个字有点小，就是你可以把你的档名设成一个 UUID， 然后随机产生一个 UUID 的字串之后，然后你去用 sorting 的方式，然后取一个，那你这样就等于就是你可以随机取出。一个随机取出一笔资料一个档案的一个行为，这是一部分。那另外两个比较常见就是说，那如果说我今天标记了，我要记录说，这张图片它被我标记的 A 那个 A 这个 table label， 那我要做加，然后 counter 做加，那不好意思，它也没有之前也没有，它也没有像 auto increment 这个像SQL这个栏位可以去做使用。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一个神奇叫 fill value 这个指令，那你就可以用像 increment one， 就是说它就是原本这个值，那多少不管它是多少值就加一。那当然你要更新它的 last update， 就最后更新时间的话，你也用类似一个叫 server timestamp 的一个值，你也把它套进去，那它就可以直接做使用。所以其实Firestore 如果公司里面玩的话，其实我那个大家如果对 Firebase 这样的一个服务有兴趣，可以去看一下我的那个GitHub 上面那个 repo 来看一下，就是到底 Firestore 它为什么是很适合做这种小屏网站，我认为是小屏网站。好，那我资料都标记完了，很多功能智慧就是废寝忘食、名师跟睡前上按，就刚刚那个网站按完之后，我都准备好一些资料了，所以我就开始把我的那些资料集开始丢给 Automate Origin， 我把资料上传上去，那他就会根据我的指令就知道说我现在分为哪一些类别啊，哪些图片，那我可以这个时候再做一次人眼人脑的判断，就是我有没有标错，因为有时候就是。